媳妇儿，你有点子呢，好吃了哟。这个才有石头啦，我把它砍起，转起，晒成二晒干，热天的时候拿来凉拌，拿来炒，安逸得很。 要把这个皮这种老晶晶给它先干净，这个稍微要切厚一点，要不然晒干就看不见了菜了。好，就这样给它摊开晒干。 晒干了，得这么一点点，好了，收起来。好了，快点来炒，切点肉一起炒。 肉放下去爆一下，蒜、辣椒、胡椒、豆豉、油菜、沙葱、盐巴、味精，加点蒜苗。好，可以了。 哎妈，这是你老东城过，你都没有吃哦，爸爸老早吃哈。嗯，这里吃啊，吃干了我炒的可以哈。到时候我拿一些来婆子，想吃的时候拿来吃哈。有的。多吃点嘛，这个，肥肉我都是爆干了嘞。你都吃嘛？我在吃，这个皮皮很有嚼劲。嗯。